甄子丹同汪思思于2003年在加拿大注册结婚，婚后育有一子一女，两人结婚至今已达19年，一直恩爱如初。昨日迎来两人结婚周年纪念，汪思思在社交平台分享多张旧照，纪念两人一同走过的日子。多年过去，二人依然保持得好好，而汪思思的身材都是十年如一日地苗条。汪思思发文话开心周年纪念，而甄子丹都向太太隔空示爱，制作了一段结婚周年纪念影片，并送了一大束红玫瑰给太太，实在非常用心。